爱吼吼吗？是吼吗？爱吼！大家好，我是小硕萧贺硕。我不知道自己有没有原住民的血统，但是我会很快的去户政事务所跟他要求，就是日据时代的祖籍资料，我就会知道我有没有生番或是熟番的血统了。那在场如果有汉人的话，我们一起这么做吧。然后大家的这个左后方有一个抓娃娃机啊，就是如果你身上有零钱的话，你就给它投进去，然后看会不会把马耀比后抓起来，这样啊，就我们就一直投到把马耀比后抓起来为止，好不好？啊，就在那边很好玩，真的很好玩。然后每投一次都有一张收据，咦，没有错，就是底下啦。哎，有人中100万吗？突然尖叫！谢谢巴奈姐的邀请。因为这次真的是中了100万吗？这次的经验，我才知道自己有多么的无知。比如说，我不知道我不能够投给马耀比后，因为原住民的立委候选人只有原住民可以投票，而且还分成平地原住民跟山地原住民。那这个法律已经用了50年了，好像应该送人进去把这个稍微改掉一下，对吧？不然是不是不太公平呢？啊，我有几条歌都喝好做不公平，那我们就来唱吧。在身边，独自走过了什么，自己都不了解。未来的蓝图应该有你，不该只剩叹息，只是偶尔泪流不停。坚强的理由，只是欺骗自己，你眼中的恐惧，说什么都多余。付出的一切值不值得，永远不会有答案，只有天知道我有多么爱你。一颗心属于一个人，在爱情里什么算公平？爱得深也伤得深，是不是催眠了自己？一颗心属于我自己，爱情里找不到公平，而等你最后选择了逃避，我学会不公平。会唱吗？心里觉得有不公平的事吗？那我们就一起大声唱哦！一颗心属于一个人，一张票只能投一个人哦。一二三，来！一颗心属于一个人，在爱情里什么算公平？爱得深也伤得深，是不是催眠了自己？一颗心属于我自己，爱情里找不到公平，而等你最后选择了逃避，我学会不公平。
击压你最。那个最近有听我唱现场的人就知道，我很喜欢阿多利布。一颗心属于一个人，现场有投票权的投给麻药比后的举手好不好？有吗？大家把票投给麻药比后，立功好不？把不公平渐渐变成公平。如果我们不伸手去做，永远不公平。左后方的夹娃娃机把麻药比后夹起来，夹紧。政府替大家争取权利，权利伴随责任。你们觉得麻药比后是负责任的人吗？他是吗？我们寻找公平。我是小硕肖鹤硕，我听麻药比后，谢谢。